临江仙，宋·晏几道。尖尖余寒春半，雪消蕙草初长。烟迷柳岸旧池塘，风吹梅蕊闹，雨细杏花香。月堕枝头欢意，从前虚梦高堂。觉来何处放思量，如今不是梦，真个道一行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只剩下些微寒的气息，冰雪消融，香蕙刚刚长出，旧日池塘岸边的柳树青烟迷蒙，风吹动梅花蕊轻摇似的在嬉闹，雨丝细细新华飘香。月落枝头，从前的欢笑肆意都如梦境般虚无，如今想来，我要去何处伤心静思？现在这不是梦，我也只能来你这里了。